只要开特斯拉就会发现的第一大通病就是异响。你来听听跟你的车一样不一样，越听声音越真，吵得心烦。后来才发现这是在开车的时候，安全带的塑料卡扣和车内的塑料面板反复碰撞发出的声音。如果长时间不管它，不光开车有异响听着难受，就连内饰面板都会被磕磕碰碰刮出个白印儿。特斯拉这设计也是没谁了，找了很久的软硅胶安全带卡扣套，只需要把它套在原车安全带卡扣上，这样卡扣就有了缓冲保护，彻底杜绝了开车咚咚异响的问题发生，对内饰也有所保护，怎么刮都没事儿。专为特斯拉安全带卡扣设计，不影响安全带的正常使用，前排后排都有，价格不贵，特别实用。讨厌异响的车友赶紧左下角给你的帅车安排上。